它是我很喜欢的一只小猫，当时是在小区里发现它的，只有它是谁都不怕，即便小孩子跟着它追跑，它也不会躲开，就特别的对人没有防备心。所以我觉得这样亲人的小猫如果放在这个小区是很危险的，因为我们小区之前是有猫贩子啊，还有偷猫的。后来在我捡垃圾的这一次看到它后，我就回想了一下，如果下次能再见到它，我就把它带去绝育，然后送掉。自己养的话是不可能了，因为遇到它的时候，我已经房间里有2只猫了，然后走道里又有3只流浪猫在救助，所以不可能留着它的了。然后把它捡回去，我也没有带任何的猫包，就直接双手把它抱回家了。它是特别好说话的，很傻，一个人有时候会躺在路中央，然后我就把它抱回家，先是放笼子里，然后呢，觉得那只白猫会怕它，我就把它放到房间里去了。它的眼神很清澈，这是当时带到龙华寺所有人这么说的，它眼神真的很可爱。主要是它脾气很好，就算它跟你玩啊，或者是跟你急啦，或者很紧张啊，它都不会伸爪子的，它一定不会伸爪子。然后就带它去绝育了，绝育也很乖，医生都夸它很乖。这个是我找到的组织，他们有 TNR 的免费绝育，然后我就去了。其实搞这种操作它真的很累，绝育已经省钱了，但是来回的车费啊50-60，然后驱虫啊又是要100块钱的样子，然后还要给它吃营养啊，还要让它在绝育后在家里住5到7天休息，这些都真的太耗费精力了。但它真的很可爱，至少能成全一个生命了。之后我就想要把它放生，先是想说方便一点就放生在小区里，但是后来小区喂猫的老头说，如果放在小区里，这么老实的一只小猫它很难生存的。后来我放生它当晚又把它给抱回去了，它真的很随便的，把它放下来它也不会很紧张，然后把它抱回去它也不会很紧张，就真的很柔和。这个视频是在绝育之前拍的，我还是想给它找领养的，所以我是不会收留它的，很舍得，我很舍得。它脾气太好了，但是我们家已经有原住民了，我就不想要其他的猫了。有时候一直在想，佛教里面说的慈悲啊、布施，它不能着相，它不能着相，我想这个太难了。太难了，救助的时候有时候会上瘾，一旦上瘾就无底洞了吧。现在每个月救助要花掉2000多块钱。虽然他很老实，他很相信这个世界，相信所有人，真的是相信所有人，但是呢他还是聪明的，他不笨，给他看 iPad 的时候他是有反应的，尤其是桌球啊什么的。然后我就在网上找了一些猫咪专门看的动画片给他看。这是切水果，我当时就想要给他找一个好家，让他能开开心心的这么玩就可以了，其实就是给流浪猫一个家。虽然也知道这样子可能是干预因果了嘛，但是就忍不住。这些都是给猫咪看的动画片，因为我不太喜欢陪猫咪玩，我有时候只是想给它们一个温暖的家，日常的话我还是喜欢一个人安静的独处。所以呢，像这种聪明的小猫，可以自娱自乐的小猫真的很不错，但是我已经有猫了，没办法养它了。它还会看这个 iPad 后面有没有这东西，真的很聪明。当时的它已经6个月大了。
挺无聊的，这视频就是想看看它动态的样子。最后这个老鼠的视频是他最爱的，玩起来特别有趣。不过到新主人家应该也不错。后来我想到的就是带他去龙华寺找领养人，找不到的话我就当天放生到龙华寺。对，他其实在车上的时候有那么一点点紧张了，但他真的很温柔，他不管多紧张都是自己在承受这个情绪，他没有发泄出来，但是我可以从他身体的那个呼吸感觉到他有一点应激了。这个车开了1个小时，我当时也有点急了嘛，怎么那么久？然后我在龙华寺绕了3个小时吧，有些人加微信给我捐钱，有一些人想领养他，但是没有决定。后来我就想把它放生了，但是放生的时候其实有点舍不得，因为当天有点小毛毛雨，它不躲在亭子下面，因为亭子下面有其他小猫，是其他小猫的地盘，然后它就一直躲在草丛里面，因为那个是好隐蔽的地方。我就看着很舍不得，我知道它的性格在龙华寺是吃得开的，可能前期会被其他的猫欺负，但是后期它能讨到食物。可是那么一个亲人的小猫，给它流浪，太可怜了。主要是经过我的手，我知道有很多亲人的小猫都在流浪，但是它是经过我的手，我总想说，有那么一个机会，如果有人领养就好了。我当天就会很舍不得。我当时就在想，如果我现在回去的话，我是不是晚上还会一直反复重复的想着这个镜头放不下？然后我还拍了这个视频，想给自己留念，然后想说啊，流浪吧，但明明自己心里可能是放不下的。最后他在这个小花园绕了一圈，我到了那个亭子的座位旁边，我跟他说，怎么样，你能适应流浪吗？不能的话，要不我跟我回家吧。我当时真的是很矛盾的一个状态。后来他确实是跑到亭子的座位旁边，在我身边打转，准备往那个猫包里走。好就好在我犹豫不决的时候，有个女大学生看到了嘛，她以为我是怀孕弃养她，或者是什么弃养，就家里塞不下来，其实不是。其实我是搞救助的，就是救了太多，一直在放生。她是一个例外，就是实在舍不得放生。后来在我跟女大学生聊天的时候，来了一个女孩子过来摸摸她什么什么的，然后说自己正好是想要领养第3个小猫的，然后自己已经有2个小猫，我看一下还可以就给他了。然后他还带去，他接了以后嘛，我说过已经驱虫了，但是他拿去了以后发现虫子没驱干净，又去驱了一遍。这个是小区的居民发给我的，当时这只猫我还没捡它的时候，在路上跟人家的狗狗玩，脾气是超级好，都会跟狗玩，脾气很好的。然后这是他到了新主人家里的一个生活，整体还是可以的。然后带去驱虫以后嘛，主人先把它放在这个厕所间，免得它把虫子传染给自己的其他猫，就挺好的。只是在国内的话，现在领养标准特别要求高，我都不是很严谨，因为听说，也不是听说，我也经历过，就是会被人骗猫嘛，所以我会要一下证件。但是有一些人也开始要押金啊，或者是送猫上门，我还没做的那么严谨。反正就顺其自然吧，至少这次送的好的，下次我可能送的更严格一点吧，因为一旦猫送到猫贩子手里，那就必死无疑，是我把它送到一个连流浪和逃跑的机会都没有的一个地方。但是只想说，这是我跟小猫的缘分，它能送出去我就很开心了。